诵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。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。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罪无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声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常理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无根得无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形见不然，水中捉月真廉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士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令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。观乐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知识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人力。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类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都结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。入深山，住兰苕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
悠游静坐也生家，去疾安居时潇洒。绝疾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雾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迎彻捉杀戒。万象生柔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浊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陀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损法财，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坛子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计非数据，以无灵解何交涉。不可匪，不可占，体肉虚空悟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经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夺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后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后。见法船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
法是成，两种犹如镜上衡，衡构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缄默法24众生福果难调制，气盛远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莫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猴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请，有余不绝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意？从来乘凳觉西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总性邪错知觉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矮，空拳指上生10劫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宿债。讥讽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挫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收，身兼懵懂顽皮打。按。哎，怎么没有按？身兼有。只知犯众暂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脱离淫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盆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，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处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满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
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徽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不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孽寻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丽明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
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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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天人师德，感谢点传师，感谢领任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谢谢大家，晚安，谢谢一鸣，谢谢一鸣讲师为我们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护持，谢谢，明天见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晚安。高讲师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团主晚安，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啊，副领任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洪团主晚安晚安，洪领任晚安。一贯素食老板晚安啊，杨前贤晚安，陈前贤晚安。前贤们晚安啊，感恩啊，父亲的慈悲啊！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